西瓜季节又到了，今天来整整我姐。先把西瓜切开，然后把瓜肉掏出来。哦，终于掏完了。然后倒进榨汁机，在榨汁的同时把一整根水管放进去，在管子和西瓜里倒入西瓜汁，这样我姐等会就不知道和我用的是同一根管子了。然后我们做个盖子，搞定。哎，姐，快过来喝西瓜汁啊！西瓜汁啊，这刚榨的。好，今年西瓜上市了是吧？我跟你说啊，王小姐，我今年绝对不会再喝你给我的西瓜。你不喝拉倒，我自己喝。哇，啊姐，你这么来一口吗？王小姐，这个好好喝啊！怎么样？我就说好喝吧。好冰凉啊！嗯。哎，你怎么不喝？啊，那我也喝一点。哎，你这个管子为什么那么长啊？哎，你也可以呀。可以吗？嗯。Ha ha ha!